话台语，便便也要吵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Morning， 今日是便便 vlog 啊，我唔是主角啊。今日是便便十七岁的生日，你知影十七岁是啥物概念？十七岁，我伫个网络的表看，是人的八十四岁的阿妈。你好，便便今年十七岁，妈咪。有被成年了耶！哎呀，十八岁了，我买台车给你好不好？要买车了吗？高二升高三，他要升大学，他要考研考了。其实要食到这个年岁，不是足简单的代志哦。因为猫啊有足多病，以前啊，阮有饲一只猫啊，伊就是身体不爽快。身体不爽快？怎么说？伊就是夜胃。有生一粒 tumor， 所以伊就先行了。先照啊！哦，要不要看照片？好吧，给大家看。他们是一起到我们家的。便便是人家来生，监管这家是我去领养的。怀念过去的部分已经结束了，现在就是要庆祝便便的十七岁的生日。大寿来的对一个猫仔来讲，所以我就要给伊吃好料，是真的好料哦。我就不信有人跟我一样，主食是便便最喜欢的鸡巴，来鸡巴来，但是鸡巴稍单调，单调台语怎么说？稍。不会，只是吃鸡吧，不够好料。我要给伊加料，加的是便便一世猫啊上喜欢的物件，就是。你又知道那是他最喜欢。我觉得他的反应，哦，就是这个。哦，业配吗？哦，不是不是，先把那个牌子盖起来，因为伊不是我的干爹，所以伊就唔卖回伊。哎，干爹看到了吗？干爹？没有干爹，没有干爹。那这个是啥物？是鸡精啊，还是不是普通的鸡精？伊是。低基金哦，才是变中文，因为低我又不会用低的啊，一起用低的基金。以前吼，阮有一届拍开来啉，然后便便就抓狂的，一直咧手，一直咧手，身体拢扑过来，扑过来，扑过来啊！准备方式就是鸡巴加这个酱，变成一个胖胖的鸡巴，搁高级，因为这个价钱较悬。所以就是生日的好料。大家若要祝便便生日快乐，就是看这个影片。便便欢喜，我就欢喜。我趁钱，便便就有好料。现在开始准备。OK， 现在就把这个鸡巴用好嘴，因为便便哦已经老啊，伊的喙齿无好，所以就无法度加小大滴的物件。Sit down and wait。等哦，等。一直叫，一直叫。乖乖乖，你先等。等一下就有你的好料咯，介绍足贵的一顿，一顿200块。但是迄肉会当食三顿，我看看。小姐吼，无法度买一点嘛，买肉就是爱买足大块。蛋，阿杰，哎，哪有？哎，直接舔手。今麦甲大家报告便便的身体状况，变个话，阮带伊去看医生。看。看医生，医生讲。伊的肾指数有淡薄啊高，红字那个，但是唔是遮尔严重，所以以后唔爱食少食，相反了，以后食较食就 OK 了。阮怀疑吼，是因为顶届互伊食的四小啊少咸，可能是这个问题。来拍开这边的生日贺料，好，铁包装怎样？等下铁包装是怎样？外面有东西吗？加料太多。欸，你再确认一下是不是没有盐巴？有，我看了它的成分。好，那你搅一搅。里面只有老母鸡跟猪肉，没了。好，搅一搅。你快点拉拉起来。要让它都沾到哦。有。哇塞，就胖就胖哎，可以吃了，来。可以了，吃吧。哦，你没有开那个、哦。有，但是它拍不到，因为太远了。你把它弄太过来这一边。哦，没关系。我吃不，这个就是你上介意的鸡精。会不会吃太饱？不会。那个汁给它舔完了耶。它就喜欢汁啊。没汁嘞。罐头它也是都一直。你可不可以再倒点汁给它？可以啊。没关系啊，给他喝。压力生日，所以有，拢是你的，别急。不好意思，直播的各位，我们在屁股，他用屁股对着直播镜头。对，
我们在忙着拍便便吃饭啊。为了捕捉便便吃饭的最美一幕。哎呦，吃得很爽哎！他其实只喜欢那个汁，有发现？嗯，他真的很喜欢鸡精，鸡巴就是可以吃臭白。所以我就知伊一定会喜欢啦。今日规工拢有鸡精食的，爽啊！爽诶！吃饱想乱跑一下，快点，赶快结尾。OK， 今日的便便生日 vlog 就到这，大家智慧就义，生日快乐，吃到一百里，吃到百里。吃到百里，吃到百里是我长学的，就是讲变少把人吃到120岁的意思。嗯，第摆这个祝贺，希望伊以后继续保持伊的健康，同款咯，大家做伙健康。今日的会议就到这，后盖继续吃鸡巴鸡精，好，再见，拜拜。